好，咱们说一下 NBA， 说一下勇士。今天勇士是在主场战胜了快船。那么快船呢，今天伦纳德和乔治他都没打。伦纳德现在就是你就指望不上他了。赛前啊，赛季之初，这个快船我们都知道，本赛季重组了三巨头，信誓旦旦的喊着要夺冠。那么如今又是竹篮打水，看似基本上就是一场空了。勇士今天就是说可以说是很轻松，124-107，全场稳稳压制。今天比较好的在哪？勇士把对手的得分限制在了110分以下，只让这个快船拿到了107分。那么107分呢，其实他真正的有效得分就是在这个90几分左右，因为后来100几分都是后来垃圾时间快船得的。所以说今天勇士防守做的还是不错的。今天重点说一下这个嘴哥啊，维金斯发挥的特别特别好。今天嘴哥维金斯是拿到了31分，而且呢，三分球嘴哥维金斯是10中6的3分，这个可以说嘴哥维金斯是今天勇士获胜的最大功臣。库里今天可以说是打得比较轻松，3分是10中4，但是呢，虽然说三分球命中率并没有达到大家所期待的那么特别高，但是第三节快船要起势的时候，库里利用他的连续2个3分把快船的那个要起势的那个势头就给浇灭了，所以说这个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。那汤普森呢，其实也还可以，拿到了18分。勇士能赢球，就是主力阵容上来了，打得特别特别好，他就赢了。如果说要是没有主力阵容呢，那现在勇士的替补就是 CBA 的水平，可能说比 CBA 强点不多。我要一说这个勇士替补 CBA， 可能有的这个部分这个黑粉就说了，什么 CBA， 你这个勇士主力怎么怎么地的不行或者怎么样。那你看上场勇士打鹈鹕那场球，我其实都没好意思说，整个勇士的五大主力除了鲁尼打了象征性的几分钟之外，五大主力全没打。你看看勇士这些 CBA 鹈鹕输了鹈鹕多少分，输了鹈鹕将近50分。那你就是说 CBA 你组织一支球队你要打鹈鹕，我感觉也就50分到头了，是不是？人家就证明啥呢，人鹈鹕拿捏你勇士鹈鹕，人想赢多少分赢多少分，最后没赢你50分以上，人就是收手了，客气，你知道吗？你别以为咋回事，勇士主力全回来了，赢了你快船，这不就证明你这勇士和有主力没主力，那完全是两支球队，对不对？你今天普尔3分8中0，你还有啥说的？这不就是小垃圾吗？对不对？人迪文琴佐和兰姆，一个拿了6分，一个拿了7分，那咋的？你这普尔1元大合同，你拿了8分，你说得过去吗？说不过去。所以我说库里就是现阶段 NBA 这个带队的第一高手，其他的什么都不行，你包括什么詹姆斯啊、杜兰特啊，你包括说伦纳德这个带队能力强，你跟库里都不是一个级别。你包括新兴的这些啊，什么约基奇啊、字母哥，包括东契奇啊、包括塔图姆，这带队跟库里都不是一个级别，对不对？你就把这个勇士这些替补你送给他们，谁能带成这样？谁也带不成这样。这个勇士今年这些替补太垃圾啊！勇士今年不是说失去了什么小佩顿啊、波特啊这么简单，是失去了能打季后赛的优质替补，能失去了能打总决赛的优质替补。现在整了一些，也不能说是说太次，边角料。尤其是普尔，这个普尔真的是给勇士挖了很大很大的坑。这就是说，现在勇士所面临的这个问题了。那你真是说？让库里带队难度不断增加，那库里只能不断的提升升级自我，要不然那你说你碰上这些大坑咋整？是不是？你库里闲话了，那日子还得过嘛，是不是？冠军该争还得争嘛，你不能放弃，所以说只能把最强更强的库里就激发出来了。逐渐的啊，随着交易期窗口的越来越近，那勇士这方面必须要有所行动，是不是？现如今来看，普尔这个1元这个垃圾大合同是甩不掉，太次，普尔太次，没见过这么垃圾的人。我都不是说普尔人垃圾，就是打的垃圾，1元里边合同打的最垃圾的，非普尔莫属，无出普尔其有的人。这就是现在库里所面临的这种带队的这种难度和困境。所以我说库里就是 NBA 历史以来带队第一人，谁都不好使，这就是库里，太厉害了。